西湖钓。唉。啊，1000块一片。搿只多少还有呢？搿只多少是？搿个啦？这600块啊？搿只吃勿中，应该。搿只得600块啊？应该讲哪去都是么呢？那一只超级最会得吃勿中。那些去了。不管啥浪费些标准要谁个？怎么开？没来。部门么打一打。这个建设国家能源建设有了大。这样开的。对啊。哪个大？老得了，搿只差多啊。来个。弄好的。我帮你弄啊。好，来，啥路啊？有呀。标16路。这拉16路。那到你的，得来人的。哎，风呢？风在左边啊。我们标这路。门口了要开搿浪了。搿只，搿大风，手2单风。来了，那是哪个？这个门这个浪要接跟没有关的。有得这个从我绑的。啊，有的，他有的。他们那个，原来呢，咋个了？要么几千不来着？那个吧，不对的。